大家好，我是大飞，又收到网友寄过一个开关电源，我们来看一下啊 ，S350-24，这是蓝红，又是一个仿名为的啊。这个电源你看它标的故障是无输出，指示灯不亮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电源拆开来看一下什么问题。好的，这个电源已经拆开了，那么看这个结构跟名为 S350一模一样。那结构呢我们就不讲了，直接开查吧。那它通电没反应，指示灯不亮，我们先测保险看通不通。保险是通的，然后来测桥，整流桥有没有问题？ 0.51 没问题， 0.51 正常， 2.49 正常， 0.51 0.51 正常。然后我们来测量一下前级这两个管子啊，看前级这两个管子有没有问题。这边套的有胶套，不好测量，我们直接在背面来测量。0.48 正常， 0.55 正常。哟，这个管子是坏的啊。我们把这个管子拆下来，查出一个就拆一个。OK， 管子已经拆掉了，我们再来测量一下。你看啊，果然已经击穿了。那么管子击穿了，我们来查一下它的自极震荡电路，看自极震荡电路有没有问题啊？两个管子的电路我们对照着测量，先测它保护二极管，这一个 0.47 正常，再测这边这一个 0.48 正常，测正反馈的二极管，这一个正常，然后这边有一个，这个二极管也正常。然后打的电阻档来测电阻，先测它这边5欧的电阻，正常。然后这个5欧的电阻测量一下，也正常。测量一下 0.47 欧的电流检测电阻，正常。这一个呢也正常。然后测一下 3.8K 的下拉电阻， 3.77 没问题。这边这一个没问题。那这个 150K 的启动电阻的话就不用测了。我们来测量一下，看这两个驱动三极管看有没有问题啊。打到二极管档，先测这个 0.68 正常， 0.68 正常， 0.68 正常， 0.68 正常。然后测一下三极管保护二极管 0.65 正常，再测这边这个也正常。然后测一下两个隔离二极管 0.59 正常， 0.58 正常。那这前级就坏了一个管子吗？我们再来测量一下啊，看后级的整流管有没有问题。有充电过程，应该没问题的。难道换一个管子就能成功修复吗？没有这么简单吧。我们给它找一个管子换上试试啊。OK， 找了一个3320，我们先来测量一下 0.52 正常， 0.53 正常。先把这一个给换上去。好的，这边这个管子我们已经换好了，接下来我们通电来试一下啊，看现在有没有反应。来给它的输入端加上交流220伏夹子。好的，通电来试一下，看它炸不炸。来，3、2、1，通。指示灯亮了啊。测量一下输出电压，24伏，没问题啊。这样就轻松的检漏了吗？那么接下来我们给它带负载来测试一下啊，看带负载是否正常。来给它的输出端接上电子负载。好的，我们再次给电源来通电，通。大家看我们带上负载之后啊，直接没反应了，指示灯也不亮。我们侧主输出端，再上一下电，上，没电压了。然后带负载之后，你看左边这个管子啊，发热很严重，就是刚才我们换的这个管子啊。它带上负载之后就不正常了，看来想检漏没有那么简单。我们继续检查一下，看是怎么回事。它现在空载电压正常，带上负载这个管子发热。我们来测量一下，看我们刚才换的这个管子跟另外一个管子参数是不是一样。如果说这两个管子参数不一样的话，有可能
会发热啊。直接在背面来测量吧，这样测 0.47 啊，大家记住，这是 0.52， 再测这个 0.55、0.56。你看啊，这我们新换的这个管子跟它原来这个管子这个参数不一样啊，尤其跟它的集电极，它原来这个管子它基极和集电极的压降是 0.4 级，而我们新换的这个管子基极和它的集电极压降是 0.55， 这两个管子参数不一样。我们现在给它重新换2个同批次的管子换上去试一下，把板子上这2个管子先拆掉。好的，这2个管子拆掉之后，我们再来离线测量一下。哎，0.52、0.53， 再测原来这个管子 0.46， 2个参数不一样啊。我们给它找2个同批次的管子，现在对照着先测量一下。0.50、0.54、0.50、0.54， 这2个管子参数一样，我们把这2个管子给它装上去，看能不能解决问题。OK， 减掉多余的引脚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来通电试一下啊，给它输入端加上交流220伏夹子。我们还是把万用表达到直流电压档位，来测住它的输出端。我们先空载来试一下，看空载电压正不正常。来，3、2、1，上电。哎，空载24.2伏，没问题啊。好，现在给它加上电子负载。好的，通电来试一下啊，还是用万用表测住它的输出端，带负载的同时监测它的输出电压。来，上电。哎，现在带负载就正常了。现在大家看不见我带的负载，那么我找个强行表来掐一下电流，大家就能看到啊。我的强行表不知道放哪去了，就这样串一个电流表吧，这样也能测电流。我们测电流的同时啊，监测电压，来上电。大家看啊，这边显示的是电压 24.2伏，然后现在带的电流5安，没问题啊，一切正常。没有换管子之前带负载的话，直接保护了，没有电压，而且那时候管子也发热。我们现在测一下，现在2个管子的温度基本上一样啊。好，这个电源我们就成功修复了啊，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